长辈打鼾不是睡得香，严重时可能影响呼吸，甚至需要就医检查，别不当回事呀。分享几个超实用改善方法：睡觉时尽量侧卧，垫高枕头；睡前别喝酒，不熬夜，控制体重；卧室保持通风，避免干燥。这些小改变能有效减轻打鼾。如果打鼾时伴随憋气、晨起头痛、白天犯困，一定要及时去看医生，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关爱长辈健康，从关注打鼾开始，收藏起来分享给家人，一起守护长辈好睡眠。关注我，解锁更多银发健康小知识。